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观战。来观战一把狼队四黑啊，面对的是这个很厉害的邦邦啊，我们之前有观战过，打得非常的不错，这个炸弹丢的行云流水啊，但是面对狼队那就不好说了。这个狼队感觉现在就是大家在各路图啊在排的时候都不是愿意，不是很愿意排到狼队啊，排到狼队痛苦面具。他们四个人确实打的都不能用好来形容，牛掰啊！这边的话带的是闪现，带闪现不带插眼的话，邦邦其实是奔着平局去的。带插眼的话呢，他的一个就是赢面会更大一点。但是呢，带个闪现的话呢，前期击倒节奏会更快一点，更稳一点，然后早点起防守节奏，对吧？就打针对，你要给上可以。对，我打针对，我针对到你一人挂飞以后，再留一个，我保下一个平局，两个人互相对着看。五秒炸弹封一手位置，这边意识到是五秒炸弹，感觉不对，但是这个位置，我去，这就留了一个小空，这留了一个小空，这边打一刀吧，先打一刀，这刀还不一定好打到，身位上面丢个炸弹封位置，再封。这颗炸弹没补上，是刚刚不够吗？487这边不会吸出一只鸟吧？哎呦，我感觉邦邦在抓487的时候，487的那个操作固然很好，但是邦邦这边感觉还是就是抓他的时候心理压力有点大。现在好像都有这样一个问题，就是遇到487有点慌，好吧，真有点慌。这闪过来，连炸弹前方。撞到了，但是先知这边也吃到炸弹了，也就是这边两连炸弹，如果能连上的话，一颗遥控雷也能带，炸到了。好的，遥控雷，先知的鸟有没有？一刀，差一点点，我觉得这个鸟应该是吸了70%-80%有了，吸了70%-80%有了。前方这边想撞就帮忙，这边放下戒律星做好，撞救不了的，这个怎么可能给你撞？我这个对吧，格局太小，树在下没有能够理解，但是呢从结果上来看，这波操作非常非常的神奇，就是我知道你要撞救，然后我让你撞救，漂亮，帅，再一波节奏瞬间起飞了，爆炸了。这个就是怎么说呢，我知道你要撞救，然后呢我这边知道你要绕个圈，可能撞不到我拉开身位，这如果说邦邦有这个想法的话，当时其实我觉得邦邦把先知放下，然后丢一个炸弹，对吧，防你撞救，然后这边追着这个前锋打，是有机会的，丢下来炸一刀，没打中，追中炸技。这里先知祭司全部交自己前锋祭司全部交自己，先知鸟已经吸出来了，这边是选择挂杂技也可以，幸好狮子最终是救下来了，而且还有搏命，没搏命的话这个局也结束了。现在的话两个人交自己，一个人上挂飞，穷者这边救人是不太可能救了，看看能不能盘一下三轮开门战吧，补状态卖掉这个杂技啊，有可能，我只能说有可能。这一把还是就邦邦这个角色就纯粹就是靠防守，你只要防守，这边的话可能要先知套鸟给前锋来救吗？不太好救啊，炸了一下了，算了吧。已经炸一下了，先知而且被通缉，这边的话看到先知这边在被摸呢，所有人的位置全部确定了，可以追着前锋打，前锋这边是交自己的，感觉这个局还是一个偏向于多抓，再补，这边过来遥控雷丢一颗远程遥控雷，想要去炸这边的先知，下一个眼祭司这边状态也不好，穷人这边的话通过这一波杂技的一个搏命拉开以后，换挂是把状态全部补起来了，但最大的问题是补起来归补起来，你这边机子不够，先知这边还往前走，487这边走是为了给队友拉扯出空间吗？怕这边前锋倒，因为前锋已经是一个白板了。第二颗炸弹怎么补？斜角补漂亮，一刀没，
球者在这波过程当中是全部状态补起来，但是呢他们并没有把这个时间转化为修机啊，机子还是差蛮多的，应该差了三台遗产吧，我们看一下，三台遗产，两台修的比较多，一台差的比较多。鸟顶上了，但遥控雷有，这边有遥控雷，跟出去以后遥控雷直接带就可以了。哎，这是遥控雷吧，这个遥控雷丢的有问题啊。嗯，我可以明显的感觉到邦邦压力很大啊，心理压力很大，真的。就是这个邦邦，我们之前老观众应该是有看到过啊，就他的一个炸弹的一个丢，很少会出现，就这把的话其实还是出现了好几次感觉能炸中然后没炸中的一个点，但是呢他的炸弹之前我们看下来是真的就丢的感觉有一点无解。这把 ID 遮是余生啊，对吧，博弈啊，那个虾哥啊，马哥啊，都是信的。哎，皮皮现在的邦邦也是真的让人眼前一亮，打得非常非常的好，就是邦邦硬着头皮打四抓，就这些职业选手，你把这 ID 遮住，这个邦邦是这些职业选手我信的。外面的话我们看一下啊，这里一台大机子被压住，然后祭司手里面可能还有个薄命吧，待会儿再来套一套强行把命机点亮，有没有可能性，慢慢排啊，狼队的韧性还是强，在这种局面下感觉一波已经被打的，对吧，脊梁骨都打断了，他们自我修复好了以后还能再战，来战个透，这里的话不要救，打了一个两人开门战吧，我觉得先这台机子先修啊，修完以后再去盘一个两人开门战，这边来救了，要来救吗，要来救，救下来有薄命，打一刀前锋上挂飞，这边祭司管祭司啊，管机子，前锋上挂飞，但他教自己的管祭司86，这机子应该亮不了，国命20秒应该是亮不了的，一刀反正用各种拖你密码机，怎么说，这里还瞎了眼继续挂回去，前锋这边倒地是教自己的，先知这边马机点掉以后要去摸前锋，先知也是一个上挂飞，要别的队我可能觉得没机会的，但狼队嘛，这边摸好以后两个人再来一波也不无可能，毕竟这祭司是一个一挂看见先知了，这边先补一个眼吧，我觉得补一个眼，对，补一个眼，然后封住这个口子，就站在这边一夫当关万夫莫开，排一下外面两个上挂飞的人，这边先知想要突破这一手有点难啊，想要突破这一手有点难，祭司的话已经过半，这里啊，前锋摸到机子，然后让先知这边强行冲，遥控雷炸，好的，追，前锋这边摸机子，对，前锋这边摸机子，但是这边擦了眼的，炸，炸，反正我将你先挂飞，那先知这边能捞下来，捞下来以后两个人再来打，那我先把人挂飞了再说，哇，这两人开门战好像还是有啊，祭司，这赶紧挂了吧，我觉得这不挂毕竟是前锋摇的有点快，先知那边点门 99%， 找先知再点门远程雷，先知这边，哇这能点得开，哎呦，祭司穿动走上挂飞以后祭司跳地胶，要是哎转个圈圈啊，好朋友，这对吧，表示一下我是你的小粉丝，我是你的技术粉，同时也是你的颜粉啊，这边的话应该是幻老师应该跳地窖了，这个去找幻老师应该找不到了，等着幻老师跳地窖啊，也不投降对吧，确实这把的话我觉得邦邦是真的抓到了一手机会，但狼队也是打出他们的狼性啊，在这种局面下差一点点啊，差一点点已经打成两人开门战已经不错了啊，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